我是流浪天来一个理发师，刀工剑影烽火电，功夫算袂歹。无论三教九流五四海，人人拄着我，就是笑嗨嗨。剃头鬃，手目来，洗头吹风打行来。你若予我理发了后，保证看着真可爱。来，我是风动武林行动万教流浪天涯的理发师，我的手艺袂歹，唔信请恁来试看卖。无论是讲剃头、吹风、修面，逐项来。顶一日啊，拄到一个翕逼的少年，真搞怪，头鬃留甲到下海，喙手留甲到肚脐，去互警察伯啊甲杀对我遮来。我头鬃杀落来，就甲伊对半菜。这个少年呢，安尼家牙切起真愤慨，气我气甲入骨内，搁结甲迄个雷公喙甲干心仔埋。我就安尼将伊的雷公喙稳稳啊甲伊敲甲变做菱角喙，也干心仔埋稳稳啊甲伊收甲变做小绳仔埋。刷落头鬃一支一支稳稳啊甲排甲整整齐齐，扣甲真可爱。看起来搁一表人才，伊安尼欢喜一个煞招我要结拜。佮叫我就互伊做媒使哦，可见我的功夫真厉害。朋友啊，若有迄落歹看面的做你甲伊报来，我会整甲互伊真爽快啦。我是流浪天来一个理发师，今日走东，明日西，趣味啥人知？无论东西南北，海角天涯，多数拢是我。流浪的所在，剃头鬃，手目埋，洗头吹风打行来。你的头毛若搁再长，我会搁再对这来。